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介绍小米路由器或者红米路由器降级固件。我这个是小米万兆路由器，目前最新版的固件是 1.1.56， 这个版本是不能解锁 SSH， 我们需要降级固件。如果您使用的是其他型号的小米路由器或者红米路由器，也可以参考本视频的方法来降级固件。首先打开这个网站。这个网站的网址我会放到视频下方的说明栏。往下，我们需要下载小米路由器修复工具，通过这个工具来降级固件。首先需要关闭杀毒软件，我已经关闭了杀毒软件，然后点击下载即可。这里需要注意一下，不要使用谷歌浏览器下载，可以使用爱吉浏览器下载，这个就是爱吉浏览器。我已经下载好了，这个就是小米路由器修复工具，这个是官方的修复工具。然后还需要下载旧版固件，这里有一些旧版固件，我这里下载小米万兆路由器固件，这个是 1.1.16 版本固件，这个版本可以解锁 SSH， 点击可以直接下载。如果点击下载之后没有反应，可以先开启代理，然后再下载，或者使用手机下载，再发送到电脑上使用。这个就是固件，这个固件和这个工具下载好了之后，不要放到中文目录，也就是说这个路径不要有中文。我这个是英文的目录，没问题。然后需要将路由器通过网线和电脑连接。这个网线需要插到路由器的 LAN 口，如果这个路由器 LAN 口和 WAN 口是通用的，我们一般是插到第二个口，这个是第一个口，这个是第二个口。这个网线的另一头是插到电脑的网口。接下来需要关闭杀毒软件和防火墙。杀毒软件我已经关闭了，我这里没有杀毒软件。然后需要关闭防火墙。右击网络属性，点击 Windows 防火墙，或者是直接点击搜索防火墙，找到这个图标防火墙，也可以打开这个界面，找到启用或关闭 Windows 防火墙，点击选择关闭，确认防火墙已经关闭。然后打开小米路由器修复工具，解压出来使用。找到这个图标，这个名称，右击，以管理员身份运行，点击是。这里需要注意一下，有些时候我们将这个小米路由器修复工具解压出来之后，可能会被杀毒软件杀掉。如果解压的时候提示没有找到文件，有可能是被杀毒软件杀掉了。我们点击这里，允许，然后执行，点击是，就是让它不要杀掉。然后再重新解压，再打开，找到这个文件打开，或者是右击，以管理员身份运行，点击是。这个小米路由器修复工具正常打开之后，我们点击浏览，再选择下载好的路由器固件，确定。下一步，这里是选择网卡，右击网络属性，点击更改适配器设置。我们只需要启用这个以太网卡即可。这个是有线网卡，就是连接路由器的网卡。
这个是 WiFi， 我们需要将 WiFi 或者其他网卡全部禁用。右击可以禁用，只启用这个有线网卡。然后这里选择这个有线网卡，以太网，点击下一步。这里有个步骤我们可以看一下，首先是断开路由器电源，然后按住 Reset 键，再接通电源，直到橙灯闪烁，松开 Reset 键。将路由器的电源断开，这个就是电源先断开。再按住 Reset 键，小米万兆路由器有这个 Reset 键，有些路由器没有 Reset 键，只有一个孔。如果只有一个孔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卡针或者是牙签按住。有这个 Reset 键，我们就按住它。我们可以一只手按住 Reset 键，另外一只手来插这个电源。先按住 Reset 键不放，再插电源。这个时候不要松开 Reset 键，一直按住不放。我们需要看一下这个指示灯，等到它闪烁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松开手了。这个时候，小米路由器修复工具会自动刷机，刷机可能需要等几分钟。等到这个灯闪烁的时候，表示刷机已经完成。如果你不确定刷机有没有完成，可以多等1分钟，防止没有刷机完成。可以让它多闪一会儿。然后我们断开电源，等15秒钟左右，然后再接上电源。这个软件可以关闭了。稍微等一下，我们可以打开网络连接看一下。这里显示路由器的名称，表示路由器已经启动成功。我们双击看一下 IP， 没问题，已经获取到了 IP。打开路由器后台看一下，这个是路由器后台 IP， 我们直接输入这个 IP 就可以访问。这里我们点击手动选择，自动获取 IP， 设置一个密码，双屏合一可以关闭。这个自动升级固件可以关闭。下一步，这样就配置好了。可以看到这个路由器固件已经降级成功，现在是 1.1.16 版本。